涛的主播从菲律宾海警船曝光的画面中可以看到，一艘中国海警船越来越靠近，两艘船距离不到一公尺。另一段空拍影像中也能清楚看到双方距离不断缩短，气氛十分紧张。A China Coast Guard vessel 21556 carried out a dangerous maneuver to BRP Sendangan at a distance of 1 meter, which forced the commanding officer.To stop its engine and to reverse its engine. 菲律宾海警船六号公布多段影像，谴责中国海警船恶意逼近，迫使菲国海警船紧急停航。这起海上冲突发生在这个月四号，菲律宾派出两艘海警船和两艘小型商船前往仁爱礁，进行每个月的例行性补给，为当地的前哨基地提供物资。不过，体积比商船大五倍的中国海警船却将菲国船只团团包围，双方对峙长达八小时。而事实上，近期中菲在南海冲突不断，这次双方船只最近距离只有一公尺，相当危险。南海主权问题持续冲击中非关系，加深两国的不信任感。以上就是我们掌握到的消息。主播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